球场上展现守备默契、打击技术。富邦杯少棒赛20号举行总冠军赛，台北市东元国小对上台东红叶国小，球员们都是原住民籍的红叶国小，在21号的赛事中以大比分差取得全胜晋级。不过，小球员面对总冠军赛显得压力大，表现失常，有点较差，太紧张了。使不出力量，投手有点失常，手背也是失误了2-3次。我一场比赛有失误2次的话，就要赢的机会就不大，所以说回去还是要加强手背。红叶国小球员们个个身高不如对手，在前5局赛事都没有进分，直到5局下，排湾族的吴伟轩拼命接球，却不小心撞到护栏，但也替球队守分，开始振奋球队气势。6局上，红叶国小球员们努力拼回3分。因为看见队友都没有那个士气了，然后就想说拼这个球会不会带动一些士气，然后我就拼了，然后就撞到护栏。富邦杯少棒赛，东元国小中场以6-3击败红叶国小，比赛总有输赢。不过每位球员以赛代训，透过比赛相互切磋球技跟运动精神。记者陈大陆台北市采访报道。